这才是老车修复的天花板。无论多老多破的车，一旦经过他们的整修，便能焕发新生，甚至能与新车相媲美。今天的主角就是这辆1964年的福特 F350。在一次下班途中，冈太偶然发现了这辆车的身影，他静静地停在谷仓后面，车身布满了灰尘铁锈。据农场主回忆，这辆车已经有足足6年未曾启动过。在此之前，它曾作为一辆得力的农用车，在公路上奔波了40年，而后被闲置在此，渐渐沦为了农场里的一件大型摆设。然而当冈太第一眼看到这辆车时，便被它那独特的魅力所吸引，当即决定要着手修复这辆车，让它重焕生机。他的首要任务就是让其重新启动。冈太首先对车辆的各个关键部位进行了细致的排查，包括机油、空气过滤器、散热器等。在一切准备就绪后，他准备启动这辆老车。然而当他第一次转动钥匙时，发动机却毫无反应，这似乎也在大家的意料之中，毕竟它已经闲置了这么久，各种部件老化、堵塞等问题在所难免。冈太并未因此感到气馁，紧接着他进行了第二次尝试，这次他向化油器喷洒了一些启动液，然而发动机依旧保持着沉默，不肯发出那期待中的轰鸣声。冈太没有放弃，他拆开化油器进行检修，经过一番仔细检查，发现油浮子的弹簧被卡住，他对弹簧进行了细致的清洁和处理，确保其能够顺畅的工作。随后将修复好的化油器重新安装回发动机上。终于在第3次尝试启动时，发动机发出了低沉而有力的轰鸣声，这声音不仅响亮，而且清脆，没有一丝杂声。更令人欣慰的是，发动机运转得十分平稳，没有出现任何异常。确认发动机没有问题后，冈太慢慢地将车子开到拖车上，随后他利用拖车将其运回维修车间，准备进行更为深入的检查和修复工作。对于任何车辆而言，刹车系统的良好性能是确保安全行驶的关键，因此这辆 F350卡车一回到车间，冈太便立即将重点放在了刹车系统的修复上，这是保障车辆未来行驶安全的重要步骤。他首先把车轮、半轴以及外部的附属部件逐一卸下，为维修工作做好准备。接着他使用钢丝刷仔细清理生锈的部位，彻底去除了表面的铁锈。清理完成后，他均匀地喷涂了除锈剂，以防止锈迹再次生成。随后冈太安装了全新的刹车片，这些刹车片将大大提升车辆的制动效果。同时他还更换了新的前悬挂减震器，以增强车辆的稳定性和舒适性。在所有这些维修工作完成后，冈太将车轮重新安装到车轴上，确保每一颗螺丝都牢固的拧紧。在完成刹车系统的相关处理后，冈太又更换了全新的火花塞、点火线圈、高压线、分电器以及化油器，为发动机的稳定运行和高效性能提供了强有力的支撑。随后冈太决定对车辆进行一次动力测试，看看这辆老车在现有的状态下究竟还能爆发出多少马力。他将车辆连接到发动机功率测试台，随着发动机的启动，那熟悉的轰鸣声在车间里回荡，仿佛在诉说着它曾经的辉煌。测试结果显示，这辆车在现有状态下能够输出77.17马力。虽然这个数字在现代的高性能车辆面前略显逊色，但对于一辆有着57年历史的老车来说，这已经是相当不错的成绩，证明了它依然拥有旺盛的生命力。然而对于追求极致的汽车爱好者冈太来说，这样的动力还远远不够。他渴望将这辆车的动力性能推向更高的境界，为了在公路上实现更加出色的表现，他决心更换一台更为强大的发动机。为此，冈太精心挑选了3台各具特色的发动机，每一台都有其独特的优势。首先是一台经典的温莎发动机，这款发动机的排量高达408立方英寸，搭配了一个225立方厘米的高流量进气口，其动力输出极为强劲。这款发动机能够爆发出惊人的618马力，并且在7000转每分钟时仍能维持超过600马力的输出。第二台发动机是一款445立方英寸的大家伙，它同样有着不俗的动力表现，能够输出586马力的功率。其镀铬的气门盖和其他特色部件让它看起来格外酷炫，但考虑到这辆车主要是作为日常使用，经常需要进行牵引等重活，这款发动机在低转速下的扭矩输出可能并不完全符合需求。在经过一番深思熟虑，冈太最终将目光锁定在一款经过精心调教的福特360缸涡轮增压发动机上。这款发动机的独特构造和安装方式使其在性能上有着显著的优势。它配备了一个72毫米的涡轮增压器，能够在低转速下就输出强大的扭矩，达到惊人的597磅每英尺，只需13 psi 的增压压力即可实现。而且在低于5000转每分钟的转速下，就能输出522马力的功率。这对于一辆需要在日常行驶中保持良好动力响应的老卡车来说，无疑是一个理想的选择。在选定了新的发动机之后，接下来便是移除旧发动机的步骤。首先卸下引擎盖，为接下来的工作做好准备。接着使用升降机将车辆安全的升起，确保有足够的工作空间。随后开始排放发动机内的各种液体，包括机油、防冻液、变速箱油等。
以避免在拆卸过程中造成污染。接下来使用工具锯断锈蚀的排气管，并松开和移除传动轴，然后逐一松开并移除所有与动力系统相连的部件，包括电池、燃油管路、冷却系统管道等。在确保所有连接部件都已妥善处理之后，使用吊车将发动机和变速箱整体从车辆中取出。接下来要解决的就是传动系统的适配问题。原本车上配备的是一款 T98 四速变速箱，但与新的发动机不能完美适配，所以冈泰需要寻找一款更合适的变速箱。为此，他来到垃圾场进行寻找。经过一番艰苦的搜索和比较，冈泰最终找到了一款 T19 变速箱。这款变速箱以其更出色的同步性能而著称，特别是在一档和倒档都能实现完全同步，而且它拥有更优的齿轮比，这意味着它能够在街道上提供更好的驾驶性能，并且更便于安装和适配。确定了 T19 变速箱后，冈泰开始了紧张的安装和调试工作。更换发动机和变速箱的过程极为复杂，不仅涉及这两个关键部件的更替，还意味着必须对车辆原有的多个相关部件进行相应的调整。在整个安装过程中，冈泰不断地进行细致的微调和严格的测试，确保新变速箱能够与发动机以及车辆的其他关键部件，如差速器和驱动轴，达到完美的匹配。安装工作圆满完成后，冈泰又着手进一步提升发动机的性能。他在发动机上方精心安装了一台高效的涡轮增压器，以增强进气效率，提升动力输出。不仅如此，他还亲自设计并手工打造了一套排气气管和排气管。这套定制的排气系统不仅外观独特，更能有效降低背压，提升发动机的呼吸效率。为了确保增压后的空气温度得到有效控制，冈泰还特别配备了一款全新的中冷器。中冷器的作用是降低涡轮增压器压缩后的空气温度，减少发动机内部的热量，从而提高空气密度，使得更多的氧气进入燃烧室，提升燃烧效率，继而显著提升整车的动力性能和响应速度。为了配合升级后的发动机性能，他又为发动机装备了一个全新的4筒化油器。这种化油器能够提供更加精确的空燃比控制，确保在高增压环境下，发动机能够获得充足且均匀的燃油供应，从而发挥出最佳的动力输出。全部安装完毕后，冈泰又把车子开上测工台进行检测，这是对改装成果的最终验证。经过3次严谨的检测，最终的检测结果出炉，发动机输出达到了373马力和372牛矩。这个成绩对于冈泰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成功，它表明了所有的努力和精心调教都得到了回报。373马力和372牛矩的输出，意味着车辆现在拥有强大的加速能力和卓越的拖曳能力。无论是在日常驾驶还是在特定的性能需求下，这辆 F350卡车都能够提供令人满意的性能表现。接下来，冈泰把注意力集中到了悬挂系统。这辆1964年的 F350卡车，其悬挂系统经过多年的使用和6年的闲置，早已不堪重负，出现了诸多问题。为了确保车辆在日常行驶中保持舒适，同时在承载货物时依旧稳定可控，冈泰决定对悬挂系统进行彻底改造。他精心挑选了一套悬挂部件，这套部件能够在车辆空载时提供舒适的乘坐体验，在承载重物时又能提供坚实的支撑。每一处连接部件都采用了高强度的耐磨材料，并具备卓越的抗松动特性，确保了悬挂系统的长期稳定与可靠性。经过这一系列的精心改装，车辆的整体性能得到了显著提升，同时也为未来的行驶安全奠定了稳固的基础。完成后，这辆1964年 F350卡车终于迎来了最终的测试阶段。冈泰将车开到路上，他将会在这次路试中全面检验车辆的各项性能，发动机的响应性和加速表现，变速箱在不同速度下的表现，刹车系统的稳定性等。随着车轮滚动在公路上，这辆 F350卡车不仅是在完成一次简单的测试，更是在开启它的下一个传奇篇章。